太平洋风暴前锋今天抵达 BC 省南部地区，加拿大环境部对温哥华都会区，特别是北部山区发出强降雨警报，包括西北温、高桂林、枫树岭、皮特草原以及好生湾、道斯阔米什等海天公路沿线城市和地区，这个周末将有高达70毫米的降水量，提醒住在水道沿线和低洼社区的居民做好防洪救灾准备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11月22号周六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随着温哥华都会区北部的维斯勒滑雪场黑书山上的一条雪道开放，标志着温哥华今年雪季的开始。西北温的3个本地滑雪场也将陆续于下周起开放，包括西温的柏树岭和北温的松基山，预计下周5，以及北温的斯易莫山定于12月12号等等。温哥华旅游业者担心世界杯期间酒店不够住，现在距离世界杯举办还有不到8个月时间，届时预计将有35万游客涌入温哥华。然而，该市所有酒店住房加在一块只有13000间左右，远低于需求量，可能形成一房难求的危机。据央视网报道，当地时间11月22日，20国集团领导人第20次峰会在南非约翰内斯堡正式开幕。南非总统在开幕式上致辞，向来自全球的与会领导人表示热烈欢迎。G20峰会首次在非洲大陆举行，具有里程碑意义，也为非洲和全球共同发展带来新的机遇。北岸空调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，专门针对供暖热泵、通风、除湿空调等系统提供完整解决方案，整体安装、调试、检修和服务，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免费上门评估吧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